收好之后，整个面团呢就像这样，一点也不粘，相对比较匀就可以了。这个面就和成功了。面和好之后，一定要用保鲜袋给它包裹起来，醒一醒，大概15分钟。15分钟过后，咱们把这个面团取出来，案板上要撒上一些粉，因为咱们要做的稍微光一点。咱们把这个面呢两边沾上，然后再用手去压一下，直接用擀面杖来擀，这样呢咱们做好之后它不容易裂，而且保持的比较完整，会好看很多。面擀开之后就像画面中这样光光的，然后呢咱们把边缘的厚度检查完毕，然后把这个面的边缘给它修一下，修齐，修整齐之后咱们方便做造型。咱们可以准备一个圆的钢切